又是在车里睡起来的一天，真舒服在这里。这个绞盘是原车带的，这一次还没用上，但是有备而后患嘛。走的烂路也挺多的，车子已经造得特别脏了。从这边绕出来，去街上买点东西，车里就让它透着风。咦，我的户外灯咋开着呢？没注意。走下边的这个步道，哇，这会儿起风了。刚刚看当地人过来河边这里，咱也过来瞅一眼。这个风虽然有点大，但是吹着不冷，挺舒服的。看到水面上的波纹，这会儿风好大哦。哇，漂亮！那边还有鸭子呢，小小只。出去街上采购了一些水果和蔬菜，哎呀，走了一圈还有点累。车子今天好好通了个风，2个大窗户都打开了。这会儿起大风了，那边风景好，咱们留一边，把这边关了。这边因为是房子。看那边。说起风就这么大风，衣服一换，得准备做好吃的了。4个沃柑10块钱，还有1盒桑葚18，买了一点蔬菜。大家说我最近吃的太简单了，都没有营养，开整吧。把这一块腾点地方，锅就先放这儿，因为水池呢打开，咱要洗菜了。还买了一袋腊肉，腊肉肥的太多了，这边碗里切了一半，我把肥的都直接切掉了，把剩下的这个也切了。速度的这几个菜，绿菜专门买的多一点，要多吃绿菜。那个桑葚我洗了，还挺甜的呢。然后这边肉我也切完了。这个肉肯定是吃不完，吃不完的时候，到时候用保鲜袋把它装起来，下次用就方便了。在冰箱里再拿一点丸子，上次没吃完的我看一看，上次打开都没吃完，不知道今天能不能吃完。把这个油豆皮也拆开。因为本来想买鲜豆皮儿，没有看到新鲜的，算了，就吃这个吧。烧水也直接在卡式炉上来，因为气罐还多着呢。涮火锅咱们也用纯净水。这一锅水烧的话还得一会儿呢。锅里的水马上就开了，咱们就可以吃了，好香啊！这个粉儿我先不打开，因为我觉得可能吃不了这么多，最后实在想吃的话再开。今天吃的是酸菜的，慢慢已经开了，每种菜都煮了一些进去，可以吃了。这个虽然是酸菜的，里边带了一点点辣椒，所以会有一点点辣味儿，然后吃起来应该挺香的。吃着就热了，然后我把那边又打开了，这样的话两边通风，一边吃火锅一边散味儿，然后也没有那么热了。没有啥喝的，泡几颗这个灰枣，4颗。洗了之后稍微掰开了一点，刚烧的水。看我的嘴巴，吃了一会儿桑葚，就变成这个颜色了。